欢迎大家收看乔林日志。嘿，大家好，今天乔林日志要跟大家开箱这个，噔噔噔噔，就是这个我在超市买的雀巢咖啡，然后这个是摩卡口味，然后它里面有 two pack， 然后它像有 promotion 有送这个袋子，那我要跟大家开箱它送在袋子里面长什么样子。OK， 首先我们要先打开这个包装盒 ，We need open up at least one first。OK， 这样，然后它上面有这个扣子。上面有这个扣子，然后它是怎么样打开的？我看一下，哦，这边有两个拉链，然后前面有一个拉链，然后这个拉链要打开它。嘿，还蛮难开的，还是因为我单手。哦，好，里面就是长这个样子，它包包就是长这样，然后它里面有两个六瓶 two set， 哎呀，好难拿出来。嘿，好，我把它拿出来，它里面就长这个样子。二个再把它拿出来。OK， 好，里面呢，它没有任何的，就是口袋还是什么。看一下灯，然后它是保冰的，保冰防水的材料。然后这是一个手提袋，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。可以放雨伞，这边有两个口袋可以放雨伞，然后前面还有一个 lips， 然后我们打开前面的 lips， 前面的 lips 长这样，这样这么深，可以放一些 key 啊，还是一些什么东西这样。OK， 这个袋子非常适合拿来当三明治包或者是便当袋午餐盒这样子。 OK， 好，接下来要公布这个的价钱，等等等等，这样子雀巢两个摩卡咖啡，然后送一个包，这只猪是我的不是送的，然后这样是 12.8 块新币。然后它除了摩卡之外呢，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选择是 Milo，对，然后只是 Milo 的包是黑色的，我会放它的图片给大家看在这边，让大家可以看一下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 Mocha 还是 Milo 呢？来留言在下面告诉我你会选择什么？然后你为了那而选，还是你会为了这个包而选？我这一次的消费好像是。因为这个包而选，我本身是很喜欢喝摩卡，可是平常不会去买这种 can 的，我会自己泡粉那种 3 in 1或者是 2 in 1的。这个 can 的有喝，可是很少喝。然后它是 new look， 所以它只是新包装，不是 new flavor， 不是新口味，所以给大家做参考。所以看大家消费是为了什么目的，为了什么 purpose？ 你是为了袋子呢，还是为了这个饮料、这个水而买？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 ，tell me what you think。OK， 亲爱的，下次见，拜拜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按订阅、按分享哦，还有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我的影片上传会在第一时间通知你哦。